自2024年10月27日，每日圣安宫读经，只传上帝的话。圣经咱做伙来听读耶利米书36章第19、32节。约瑟的囝约雅敬统治犹大第4年，上主对耶利米讲：你摕一卷册来，将约瑟做王的时到今仔日，我对你讲所有有关以色列甲犹大以及列国的话，拢记录起来。犹大家听到我要降灾祸互因，因逐个人有可能会悔改，无搁行邪恶的路，安尼我就会赦免因的罪孽甲罪恶。耶利米叫尼利亚的囝巴录来，将上主对伊所讲一切话甲巴录讲。巴录就将这话拢记录伫册卷。耶利米吩咐巴录讲：我互人禁止，袂用得入去上主的圣殿，所以你着伫禁止的日入去上主的殿，将我甲你讲，你写伫册卷上主的话，读互人民甲对逐个城镇来的犹大人听。因有可能会伫上主的面前祈祷悔改，逐个人无搁行邪恶的路，因为上主有讲，伊对即个民族发的受气非常猛烈。尼利亚的囝巴录就照先知耶利米所吩咐一切的话，伫上主的圣殿宣读册卷所记载上主的话。约瑟的囝约雅敬做犹大王第9年9月，住伫耶路撒冷的人甲所有对犹大逐城镇来耶路撒冷的人民，伫上主的面前遵守禁制。迄时，巴录伫上主圣殿的顶面埕，倚近圣殿心门口，沙番的囝书记基玛利亚的房间，宣读册卷内面耶利米的话，互所有的人民听。沙番的孙基玛利亚的囝米该亚听到册卷所记载上主的话，就去王宫入去宫殿书记的房间。迄时，真侪官员已经坐伫遐，包括书记官伊利沙玛、西玛雅的囝蒂莱雅、哈吉坡的囝伊利拿丹、沙番的囝基玛利亚、哈纳尼亚的囝西底家以及其他的官员。米该亚将伊所听到巴录对所有人民宣读迄个册卷的话，拢甲因讲。因就派古时的干仔孙示利米亚的孙尼探雅的囝犹底去巴录遐，叫伊亲身甲迄卷册带来。尼利亚的囝巴录就摕册卷去因遐，因甲伊讲：请坐，请读互阮听。巴录就读互因听。因听了真惊吓，互相看来看去。因甲巴录讲：我一定着将这话拢对王报告。因搁问巴录：请甲阮讲，你安怎甲这话写起来？是耶利米亲嘴讲的是无？巴录因讲：所有这话拢是伊亲嘴甲我讲的，我就用笔墨写伫册卷。遐个官员甲巴录讲：你甲耶利米着去密起来，毋通互人知恁伫倒位。遐个官员将迄卷册下伫书记官伊利沙玛的房间，然后入去王宫的埕去见王。
将这话对王报告。王就派犹弟去书记官伊丽莎玛的房间，摕迄卷册来，读互王甲徛伫王左右的人臣听。迄阵是9月，王坐伫东宫，以头前迄路的火得倒。犹弟逐遍读3-4栏，王就用书记的刀仔甲册卷割破，迄落火炉到规卷册拢烧了了。王甲遐人臣听到这话，拢无得惊，嘛无拆裂因的衫。伊利纳丹、德莱雅、基玛利雅请求王毋通烧迄卷册，毋过王拢毋听。王颠倒命令王子亚拉灭、阿苏列的囝西莱雅甲阿伯帖的囝示利米雅去掠书记巴录甲先知耶利米，毋过上主甲因两个藏起来。约雅敬王将耶利米讲互巴录写落来迄卷册烧去了后，上主对耶利米讲话，讲：你阁摕一卷册卷，将犹大王约雅敬烧去迄卷册内面的话，阁写一遍。关系犹大王约雅敬，你着讲：上主安尼讲，你烧迄卷册，阁讲耶利米是安怎伫迄内面写巴比伦王为来毁灭即块土地，消灭遮的人民甲精神。所以上主针对犹大王约雅敬安尼讲：伊的子孙一定无人会当坐大笔的王位，伊的尸体会互人ฮ็伫外面，日是互日晒，暝是互霜冻。我要因为伊的囝儿甲伊的人臣的罪孽，甲因刑罚，嘛要将我对因讲过的灾祸，降互因甲耶路撒冷的住民，以及犹大人民。毋过因还是毋听叹。耶利米就搁摕一卷册卷，交互尼利亚的囝书记巴录，叫伊将互犹大王约雅敬烧去迄卷册卷的内容搁写一遍，另外搁补充真侪类似的话。指传上帝的话，笔者阅读报纸的时，常常发现真侪记者和作者真勇敢，将台湾的社会问题真实写出来。阅读台湾狗的公报，也常常会有即种感受。过去我习惯甲一寡重大的社会议题报道和相关的评论，甲报纸加落来收藏。对真个文章的中间，通看见作者对社会问题的关心甲评论分析，这代表因有真锐利的眼光甲聪慧的头脑，会当透过文字点出互人忽略的问题。这个文章无拄拄会当讨好众人的欢喜，却真实点出受社会忽略的问题，提醒民众关注，互我不得不佩服。今仔日的经文记载，先知耶利米甲上主按伊讲的话讲互巴录听，搁吩咐伊记录落来。巴录应该是耶利米真信任的朋友，甚至诚侪伊的秘书。耶利米请巴录提笔，甲上主要对以色列人讲的话写落来。巴录所记落来的内容，是关系以色列犯罪要遭受上主惩罚的事。总是有谁介意听到家己得要受刑罚的？当时的以色列人
拢无介意听耶利米所传达的话，直到耶利米成做上无受欢迎的人。坚持传递上主信息的耶利米，照着巴勒的文笔，甲上主的话记录落来。巴勒捌两遍宣读上主的话，第一次是伫圣殿内面向群众宣读，第二遍是伫王室书记的房间向官员宣读。官员听了，大大着惊，就向约雅敬王报告。王就派犹弟去摕迄卷册，念互伊含左右的官员听。因听3-4段以后，毋但毋相信，也袂惊吓。毋但安尼，约雅敬王甚至用刀仔割破书卷，弹入火炉烧掉。解在王宫中，还是有一寡敬畏上主的人，因建议耶利米和巴勒密起来，免得受杀害。耶利米和巴勒对上主忠诚，忠实甲上主的话传出去，记落来。伫当当时，这需要偌大的勇气啊！写到这，我忍袂住以身为台湾基督长教会的牧者做骄傲。久长以来，长教会面对察觉社会议题。伫1970年代发表3份重要宣言，包括1971年对国事的声明甲建议，1975年我们的呼吁，甲1977年人权宣言。长教会对信仰的角度看见社会的无公义，看见善车人的需要，也看见国家的处境。搁效法先知勇敢发声，期望带来改变。长教会秉持信仰和疼乡土、疼人民的心志，伫威权时代勇敢发声，倒是希望台湾成做下主心意的民主自由国家。若是现今南北两党联手通过国会职权修法，引发青领运动，抗议立委扩权，咱也着反思，咱教会是毋是要积极回应传讲上主公义的话咧？默想，我是毋是愿意亲像耶利米和巴勒共款，诚实传述记录上主的话，互上主的话照着文字流传出去咧？我是毋是愿意亲像耶利米和巴勒共款，诚实传述记录上主的话，互上主的话照着文字流传出去咧？咱做伙来祈祷，上主啊，感谢你赐了勇气和智慧，互我通透过笔墨传递你的心意。我愿意学习耶利米和巴勒。谨记你的话语，搁勇敢宣讲出来，奉主耶稣的名祈祷，阿们。愿上帝赐予你身心灵拢勇健平安。